看起来牙刷了，联系了，居然外面下雪了，真的，而且现在都还在下，这些都垫得白茫茫一片了。咱这个围本上面都被我们走的，现在看不了多少了，但是这边垫了好多，那些山上都好黑呀，估计一会儿还要下大。过来，咦，下雪了！哈哈哈。现在5月，下起了鹅毛大雪，我感觉我们太有那种运气了啊！我们走什么109青藏线呐、可可西里无人区，还有青海都没有碰见下雪，在这个色季拉山海拔4700米的垭口那里就碰见下雪了，太高兴了！这个小朋友也跟我们一样玩的挺嗨的，不要走马路上面去了哦，过来过来。对，去马路上了一点都不安全。我感觉这些垭口上面5月份都下成这样了，要是冬天的话，不知道下多厚。我感觉他比我还跑得快，真的。过来，我抱一下。你冷不冷啊？坐好嘛，坐好，抱啊。哎呦，你冷不冷？行了，咱走了，上去好不好？走了。看见下雪，太高兴了。这些地方都还没有被人踩过，还是新鲜的，看吧。就咖啡跑了一些脚印儿，我们这个围本上面都被踩掉了，因为我们重庆人见到下雪，太高兴了，等了好久。哎，你咋又出来了？你冷不冷？冷的话你就进去。哇，那你来了一条大的，快点，还挺漂亮的。狗吗？哦，看到没？本来还想再玩一会儿，算了。这个不知道是谁养的还是哪里来的，这周围又没有人呢。咖啡别叫，别叫别叫，他也在看着你。他说我是路过的，走了别人。哇塞，手都将要震掉了，好冷啊！不要掉。这里还要把那个开水都烧上了，泡点奶茶来喝。这个是甜的，刚刚出去看了一下雪，感觉有点冷，吃了暖和一点。再把这个撕上去。哦，感觉手捧着这个杯子好暖和呀！其实我们没感受像这样的场景，来感受的话也是不一样的另一番那种滋味。像这样坐着的话，静静的，还没有感觉那种高原反应。如果就是跑啊，那种剧烈运动的话，还是有那么一点点。我在想的话，现在都5月了，那种空气啊、绿色的东西还挺多的。我们那边的人过来都有这种感觉的话，就是像在这边工作呀，或者就是当地他们生活的人，像冬天的话，估计他们可能也是躲在家里面的那种。下吧，下大一点吧。